OK，Hello，各位观众，今天呢继续来玩我们的竞争者，等我一下哦。OK，那么今天呢 ，OK， 我先领个东西，哇，我快要可以有长矛，改天来测试长矛。OK， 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玩我们的姜饼 AUG，OK，very good。OK， 那是这是那时候那个这个有活动啊，那个完成每日任务好，居然抽到哦！展示，其实跟 AUG 一样的，只是音效还有那个外观。现在看一下，打天空，它有个像是那个糖果的声音。OK 啊，这手感超级好，超炮，有点啊。OK， 那这个炸弹呢，不用管它，我们来管我们的 AUG 好了。OK， 那它开镜呢，其实是长这样。普通 AUG 就旁边没有糖霜，然后它这个有糖霜。那其实我不习惯这个 AUG， 对它这个镜头呢，我不习惯。对 ，OK。那我用的是塑胶包装 ，OK， 这个是姜饼 AUG， 这是 AUG， 这样看有差别的，就在那个糖霜，对，其实后面那些蝴蝶结没有关系，对，蝴蝶结没有关系。OK， 来看主播乱秀一波炸弹跳，对。哇！人体描边大师，太棒了，太棒了！人体描边大师，太棒了！人体描边大师，对，等下出场直接被 K 爆。等下我在干嘛？OK， 直接去玩团队死亡竞赛。OK， 对，不要再叫了。大家都玩大十字路口。OK， 我要开始被虐了。这个菜主播，哎呀，有人，赶快，先赶快按。刚出场直接被 K 爆，太炮了！我不习惯这个 AUG 啊。他是吃那个。被打掉了。菜主播乱玩竞争者，太炮了！怎么可以这么炮？没了。有，我要这个。躲在那边挂机，有人躲在那边挂机。黑洞居，我靠！我被打掉了。赶快吃这个，赶快！哎呀，偷吃，没有人要吃这个。还是一样，超级胖。我没有。开自动。应该没人。
以后改成烂主播游玩竞争者日记。我不喜欢这个 AUG， 虽然它音效很棒啊，只是我不习惯。OK 啊，这再打不死的话没救。怎么都没人啊？对啊，是不是被打掉了？哎，有人！哎，靠呀！哎，没按到，卡。哼，子弹。哎，有人鼓人，躲在这边。OK 啊，这手感是真的，音效也不错。真假都没人，感觉地下道有人。有人吗？刚才都有个人躲在那个柱子后面，还是个培根头，还是个培根，好吃的培根。我是说那个培根。讲为什么？哪一个人没看到？是不是被打掉了？哇，超炮的啊！哎，我要吃！哦，所以，那等会我下去。好像有看到一个。太炮了！Q 塔12。啊，他那子弹也是干嘛？没有个。哦，是满的。哦，刚刚是我吃到了，我想说。太炮了！终于。OK， 哎呦，你把我吃掉，这个可以啊。呼啊！可是被他刀到了，刚刚那个。打59，嘿哈，超级烂，我超。
上面，有人啊！有。我靠！碎了，哈！没声音。这队应该赢。OK， 最后一个，耶 ！OK， 那目前就是这次测试的 AUG 啦，对，真的手感非常的好，虽然我还是不习惯它的开镜。OK， 拜拜。